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小，今天带来一个五个少女变身超级战士保卫地球的故事。如今的地球虽然表面看似和平繁荣，但实际上却时时处于被宇宙黑暗势力入侵的危险之中。一直以来捍卫着地球和平的是一个特殊而强大的组织——超级战队。每当有外星邪恶势力入侵时，队员们便会利用超能力与之作战，并将他们占领地球的阴谋粉碎。然而好景不长，最近一批超级战队的成员们服役期已满，司令官查尔斯只得重新开始挑选新的战队成员。他选中了五个女孩，肩负起保卫地球和平的重任。为了方便大家记忆，我们用各个战队的代表色来命名成员的名字。红子是一家建筑公司的普通职员，他勤恳且努力，一直希望自己能够在平凡的岗位上做出不平凡的成绩。黄子是个建筑工人，经济拮据的他不得不每天在工地上出卖劳力来赚取生活所需。青子在一家服装店做店员，性格的强势让他在工作和生活中吃了不少亏。绿子是一个名不见经传的小话剧演员，虽然卑微渺小，但却怀揣着炙热梦想。子子是富豪的女儿，但从小接受的高端教育并没有带给她高端的审美，尤其是在恋爱方面，每次遇到的都是质量极差的男人。某天，五个女孩突然被一股神秘力量传送到了一个神秘的空间，在这里她们见到了司令官查尔斯。他告诉五人，地球随时都处于危险之中，因此需要他们化身超级战士去与外星怪兽战斗，以保护人类和地球家园。查尔斯一番慷慨激昂的话也打动了五个女孩，她们便决定加入战队，成为新一届的超级战士。于是一场轰轰烈烈的战斗便展开了。女孩们利用各自代表色的特制手表变身成为超级战士，陆续打败了许多从外星来的不速之客。然而很快大家便发现，这些入侵的外星人没有想象中难搞定，甚至不用全体成员到场就可以解决掉大部分的怪兽，因此大家开始变得懒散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每当怪兽出现，总有战队成员以各种各样的理由推脱不到场，但一个人除外，他就是红子。他始终将战斗和工作看得一样重要，所以每当敌人来袭，哪怕只有他一个人，他也会鼓起干劲儿冲上去。不料有一天，红子的公司接到了一个大项目，而红子必须出席这场洽谈会，不然公司会蒙受巨大的损失。万般无奈之下，红子决定旷工一次。不巧的是，因为这次入侵的敌人实在强大，又缺少了实力最强的队员，四个队员惨败，被伤得体无完肤。内心不平衡的四人找到红子，将怒气一股脑撒在他身上。一番争吵后，大家不欢而散。接下来的很长时间，怄气的红子不再出现在对抗怪兽的战场上。查尔斯得知战队内部的矛盾后，便找来红子，苦口婆心地对他进行了开导。不久，怪兽 BOSS 登场了。接到司令官信号的红子担心队员对抗 BOSS 会吃亏，便着急赶去帮忙。谁料这次到达战场的只有他一个。红子很快败下阵来，他请求怪兽 BOSS 让他去找自己的队员，集合他们最强的力量再战斗一次。 BOSS 同意了他的请求，于是他赶忙回到市区，通过各种方法召集了四位队友，他们合力使出了必杀技与紫龙卷风，终于将 BOSS 打倒。谁料怪兽 BOSS 在必杀技之下不但没有死，反而变成了攻击力更加强大的巨人。这时查尔斯为五位队员准备了超级机器人，成员们团结一心操控机器人，最终将 BOSS 打败。这个故事来自电影《女子战队》，与其说这是一部超级英雄电影，倒不如说是一部喜剧。很明显，无厘头的对白和剧情，神乎其神的逻辑，再加上中二的怪兽和超级战队造型，这些无不充满了满满的槽点和笑点。不过立足于喜剧形式的本片能够博君一笑，也是这部电影最大的价值所在了。好了，今天的电影就介绍到这儿，喜欢我的亲不要忘记关注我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